首先到 App Store 将 IG 更新到最新版本，最新版是 78.0 版，然后更新后开启 IG。右下角的人像，然后点击右上角，然后点设定 settings， 然后点 account， 然后你可以看到有一个 language 语言，预设是中文台湾，然后下面有一个中文繁体，然后 change 改变，这样你的 IG 就变成中文了。